哎，会这样？哎，真的嘞，你妈妈很像朱敏嘞，我跟你讲。因为她嫁给一个姓朱的。哦，这样子。朱老爸。哦，朱老爸，啊，该先该给你该讲对了。我给你讲一件事情，很多你师傅在喝咖啡的时候，我不敢跟你讲。讲什么？你没有拉力，没有劲吗？没有啦，没有拉力，没有啦。那天啊，那天就多大个拉我龟婆，皮干大大，这个来咣咣咣咣咣，顺着咣咣咣，落个大坑，啊，破皮在拉你龟婆啊！对啦，今天。应该拍照下来。拍的图了，好、啊、美。我跟你讲，你妈妈的屁股真的很大，你要跟她讲。你说我讲的，西边光影是我排谁？又不是在那锅台做锅台那个椅子很小张嘛？他坐下去，哇，他的屁股一半而已。没有关系，比英英的小。厉害厉害厉害！比他小就。